对，我第八户有发给你们吗？有吗？有。有哈、哦、，OK OK。来，我们先把第七回的第三题把它讲完啊。来，请翻到考前猜题的第七回。第七回啊、哦。好。我们把这一题讲完就差不多哈、哦。那这一题其实是一个常见的问题，不过这种题目其实说真的、啊、还蛮常考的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第几题啊？这个第三题哦。哦，由于现在的考试哦，我跟你讲，它会考题库哦，所以它会出现你曾经做过的题目哦，它不会所有的题目都是原创的，当然大部分是原创啊，它有一些题目会考考古题，这几年学车都要考考古题，像这个题目就是一个很有名的考古题哦。他说平面上两个点哦 ，A 点跟 B 点的极坐标，所以你把极坐标画起来，极坐标也是很常考，极坐标这个很重要哈、哦，要注意三。然后这个是15度，好，然后这个 V 点的极坐标叫做5，然后这个是多少？135度。OK， 然后我当然要来复习一下哈，我觉得极坐标这个到底是什么东西？所以我问你啊，这个5代表什么？这个5代表长度啊，对不对？就是说这个点到原点的距离，这个5表示长度，你要不要写一下？好，长度，然后同学，这个135称为叫什么？135是一个角度嘛，跟 SO 正向所夹的那个角度，对不对？对吧？用长度跟角度来告诉你这个点的位置，就好像我们以前常举一个例子啊，说什么有一个台风在金门的东南方100公里的海面上，那个100公里，对不对？它那个就是一个长度的概念，可是它一定要告诉你那个方位。对吧？东南方你知道吗？那个东南方其实就是在暗示你那个角度嘛。不然你讲100公里，哎，拜托，那你怎么知道那个台风在哪里？对不对？以金门为圆心，以100公里为半径，那个台风所在的位置会在这个圆上的任何一个可能的地方嘛？所以它除了告诉你它跟原点的距离之外，它还要告诉你那个角度，有长度有角度，你就可以判断这个点的位置。所以这个题目哦，他说 O 是原点，来，我们现在把这个图画出来。我跟你讲，极坐标这也是蛮重要的哦。啊，极坐标，三角函数里面，好，来，我们把 A 跟 B 这两个点的位置把它标出来哈。A 点坐标35，所以它跟原点的距离是3，跟 SO 正向夹角是15度。3哦，3我们抓一个大概哈，3大概在这边哈，哦，这个大概。A 点哦，所以来你就这样画哦。来，这个是3，这个角度是几度？15度，对不对？对，你看，对不对？告诉你长度跟角度，这个 A 点的坐标就出来了。然后再来 B 点，它跟原点的坐标是距离是5，但是它跟 SO 正向夹角是135度。哇，5哦，5的话，那我这个点应该是在这边哦。135度，那 B 点应该是在这边，要长一点，好 ，B 点应该在这里，哦，所以来，你把它画出来，这个长度是5，好，然后这个夹角是135度，其实同学你应该很清楚哦，这个夹角135度，啊这个15度，所以同学这个夹角是几度？这个啊，这个是几度？这120度嘛。对不对？是不是120比较多？这样可以吗？好、哦，这样可以哈、哦。好，来，那我们把这个连起来。他说这个三角形的 OAB 是一个三角形嘛？哈、哦，来，你看哦 ，OAB，O 是原点，就这样子。哦，然后他说这个 M 是 AB 线段的终点 ，M 是 AB 线段的终点，所以 M 在哪里 ？M 在这边。M 是 AB 线段的终点。好，那这个题目要问什么？问你 OM 线段的长度。好 ，OM 线段的长度。我跟你讲一下这一题怎么做哈。啊，等一下你可以试着自己做做看哦。来，同学，我问你哦，这个题目应该怎么办？哎，同学，你看我这边，
OA 的长度是3啊， OB 的长度是5，对不对？然后这个角度120度，所以同学你一定可以先找出谁的长度，一定可以先找出 AB 线段的长度。请问你这个 AB 线段的长度一定可以用哪一个定理把它算出来？哎，已知两边夹一角求第三边的长度，那个叫什么定理？哎，已知两边夹一角，这个角是特殊角，求第三边的长度，这个叫什么定理？这个叫余弦定理啊。来，把它写上去。哎，余弦定理会吗？可以哦，用余弦定理。我现在是跟你讲说这个题目可以怎么做哈。好，用余弦定理可以把 AB 长度求出来。然后求出 AB 的长度之后，你说老师，啊，我不知道求 OM 的长度。好，来 ，OM 线段的长度，通常在高中数学的课本里面会有两种做法，有没有人要告诉我是哪两种做法？我跟你讲，有两种做法。来，谁要跟我说？哎，顶点跟对边中点的零线，这个 M 是 AB 线段的中点哦。同学，所以这个 OM 这个叫什么线？这叫中线。所以高中数学里面，如果我课本里面有谈到这个定理，好，通常都会谈到这个定理，叫中线定理。这样可以吗？你可以用中线定理把这个 OM 的长度求出来。好，好，然后我再跟你说，有些同学会说，老师，中线定理，我根本就忘记了，我怎么会知道什么是中线定理？好，那我告诉你一件事情，如果你中线定理忘记了，这一条路如果你走不通，如果你忘记什么是中线定理，那我跟你讲，你还有一个万用的绝招，那一招叫什么？叫做二次余弦啊。同学你看到没有？比如说这个角度叫做 Theta， 哎，你懂我意思吗？这个角度叫做 Theta， cosine Theta 对不对？同学你定这个 OM 的长度叫做 X 嘛，你看这里是不是可以用一次余弦？ cosine Theta 用一次余弦，然后再针对这个大的三角形cosine theta 再用一次余弦，用两次余弦定理针对同一个角，你就可以把这个 x 算出来了。这也是课本的一个最基本的做法。所以除了用中线定理之外，你还可以用二次余弦，连续用两次余弦定理。哦，这个都是课本的东西哦。哦，当然二次余弦会比较麻烦一点哦。那最后你就可以把 OM 的程度把它求出来了。哎，行不行？知不知道我在讲什么？好，那这一题我想我给你答案就可以。你有兴趣的同学，我把这一题做出来。我已经告诉你做法 ，AB 的长度用余弦定理可以算，然后这个 OM 的长度你可以用中线定理或二次余弦。好，你就用这两招，其中一招去做就可以。来，本题答案最后算出来是多少？是第四个选项，2/(根号19)。好，本题答案是第四个选项，这样可以吗？你自己算了哈，叫2/(根号19)。OK， 好，我也猜这一题，这个题目很经典，好，我认为它也是蛮有机会考的，这样好不好？好，它考极坐标嘛，然后你看又考余弦定理，对不对？我认为像这种题目就非常好的问题，哦，常见的一个考题。好，我们今天先这样吧，同学也累了。佳俊，谢谢你 ，Thank you。